好高兴，余威，好高兴，坐好，余威，过动。严淑娟说话，眼睛余光始终跟着儿子。2岁之后发现罹患重度智障，无法说话的余维只能用肢体和简单的音节表达情绪。好了，擦一擦。多年复健发现5颜6色的积木可以吸引余维训练专注。有病患家长陪伴之余，以打包袋编织包包，触发了淑娟的兴趣。当然是想说，可不可以帮助家里有一点收入这样子啊？因为也没办法上班啊，只能做网拍啊。脸书上成立社团，吸引500多名同好，成了舒压的出口。彼此分享，追求进步，忙得没时间去想那些心力交瘁。像这一个盖子来讲，它是3片组成的。蟹篮、鱼篓技法各有不同，用打包袋编成的包包、购物篮、卡片夹、手机袋，色彩缤纷，美观实用。新世代喜欢讨喜的卡通系列。这一天，还有社员从花莲带来大型的作品分享，63种的织纹图，我就拿了其中一个，就来做这个。亚黑哪给行煞给啊，亚黑哪给行煞给，这是我的新设计，对，一语冲一，很有创意。让人目不暇接的作品里，发现了淑娟念国2的女儿，原来也有好手艺。它里面跟外面要接起来，而且一定要接好，如果不接好，它会散掉。真实生活有压力，需要耐力的考验，他们一起度过，知道彼此都在。现在还有朋友们的鼓励，更有信心。其实什么事情我都经历过了，别人异样的眼光，那个也是要自己去调配。如果只有直线打包袋，就不能编出美丽的图样。严淑娟如此看待家有生上儿的考验。现在有一群朋友陪她一起编织美丽的世界。亚黑牙给行煞给。一语冲一，一起牙嘅成實嘅，一語衝一。